一個認真嘅旅行家，必定是一個資深嘅電車男，因為火車喺佢眼中唔係一般嘅交通工具，而係一位最可靠嘅伴侶。當世界上已經沒有其他人留下嘅時候，生命中最後一個伴侶一定隨住咔嚓咔嚓車龍嘅聲音分節踏來。如果冇200年前英國人發明火車，我嘅人生地圖可能會改寫，因為呢個世界上面唔會有旅遊業嘅出現，我冇可能去100幾個國家。為咗追溯工業革命最偉大嘅呢個發明，我特登前往英國東南開夏郡去搭乘100幾年前嘅老爺蒸汽火車，司機仲請我入咗去參觀佢嘅火車操作室。How many coal you need to use for one ride? Depends how much we stick on the back. Now they put in another 5 on, so it's going. It's leaving with 10 on. 10. Just sit down. We'll take you round. Oh, excited! First time to be here. How old is this train? 1948. 1948. Woo! 英國嘅天氣咧有大雨，成日都雨蒙蒙咁樣，呢個係典型嘅英國風景。係咪速度好慢啊？呢架車？亞洲最早引入火車嘅唔係李鴻章，而係明治天皇。名古屋近郊嘅日本第一個主題公園明治村保存咗當年嘅蒸汽火車，日文叫做 Yoki Kikansha 蒸汽機關車。我亦都特登山長水遠去山口縣，就會搭一次呢啲日本電車男口中所謂嘅貴婦人 SL3號蒸汽火車，被吹到成塊面都係黑色嘅煤炭。最高難度嘅當然係登山火車，我搭過2次全世界最陡峭嘅高山火車挪威嘅 Flam， 冬天同埋夏天都有不同嘅美景，一票難求。Welcome to Flam。北美最陡峭嘅登山火車就係 White Pass 阿拉斯加8年蒸汽火車。我係誠惶誠恐啊！朝聖咁樣用 4K 全程記錄咗初秋嘅美景，由淘金嘅小鎮 Skyway 一路去到加拿大嘅約空，3000米，經過咗無數雪山融化嘅湖，仲有陡峭嘅深谷，深不見底。各位旅客您好，欢迎搭乘阿里山森林小火车。本次列车由阿里山车站。今日終於到咗我心儀已久嘅阿里山8年小火車，由1912年日治期間開始轉動至今。穿梭於阿里山深天神木同埋嘉義站之間，森林鐵路由嘉義海拔嘅30公尺爬升到竹山最高嘅2451公尺，足足落差咗2421公尺。喺全世界嘅所有海島之中，有咁大嘅海拔落差呢，全世界都僅有嘅。中間穿越咗森林鐵路，中間穿越咗熱帶、暖帶、溫帶，植物變化，氣象萬千。喺全世界嘅登山鐵路之中都係獨一無二。8年不變嘅係空隆隆嘅火車引擎，伴隨住一陣陣嘅 Hiroki 檜木香味。喺呢度芬多精放題供應，紅檜、黃檜、扁柏、勁土幽香。喺呢度時間放題供應，千年一剎，2000年嘅檜木一眼看不完。3000年也只不過係火車站出邊地下倒冧咗嘅神木而已。紅色小火車仰望神木已千歲，神木應笑8年小火車太年少。呢一集帶大家進入阿里山小火車電車男之旅。
两位户籍在嘉义吗？军警学生荣誉志工。没有，没有。那这样是全票200，停车100，500。我来了阿里山3次，第一次来到这个阿里山国家公园游乐区，这边是最高的了哈，这边要给门票的，200块一个人。然后呢，在这山上面还有樱花在开，这边是纬度比较高的地方，后面就是阿里山车站。待会呢，我们就会去坐小火车。哇，这个应该是春天的枫叶，哇，真漂亮！你看，然后这边是，哇，樱花还在开，满树的樱花。这个阿里山的森林铁道起点就是海拔30米的嘉义市，然后呢一直往上爬，然后呢我去过这个奋起湖，就是1400了。我们昨天睡的地方是大洞山，这个奋起湖的旁边，然后一直往上爬。我现在这个地方呢就是2216米的阿里山神木就在这里啊。然后呢，它现在还有2个车可以去，一个是去招平，一个是去神木，就是很近的，就这2个地方现在还有车。嘿，日出的时候可以去柱山看，柱山就是2451米，可以看到日出。塔山也是比较高的，这边2300多。对，我们现在就在2216米的阿里山。这边有车去神木或招平，我们现在去神木，要2张神木的。200，这么好来收200。好，谢谢，就在这里上车啊。后面对。好，就在这里上车。那我们等一等，现在买到票了。阿里山去神木，200块。好，谢谢。谢谢。好，谢谢。可以那个抢给您一下，谢谢。各位旅客您好，欢迎搭乘阿里山森林小火车。本次列车由阿里山车站车程约7分钟。在车行进中，请各位旅客不要将扶手伸出窗外，也不要打开任何一个车门或穿越各节车厢之间的通道。也请您不要倚靠车门，以维护您的安全。感谢您的配合。各位旅客好，欢迎搭乘阿里山森林小火车。在防疫期间，搭乘大众交通运输工具，请您全程佩戴口罩，谢谢。那今天下午由神木支站返回阿里山车站的回程末班列车，回程末班列车开车时间为下午的4点30分，往前推每30分钟就有1班车。有意搭乘回程列车的旅客，再请您留意开车的时间。阿里山是台湾非常知名的观光旅游景点，它具有得天独厚的自然景观以及丰富的生态资源，日出云海晚霞，森林及铁路称为阿里山的路。阿里山森林铁路于1992年通车至今已经有108米的里程，也是世界著名的登山铁路之一。原本是因为百货运载而兴盛的森林铁路，现在也转型为发展观光
这里是神木了哈。接下来列车大约在3分钟左右会抵达终点站神木车站。神木车站海拔高度2138公尺，为阿里山森林铁路的第3分道。而车站旁边呢，就有一棵树龄大约3000年左右的阿里山第1代神木。那很可惜的是，遭受到雷击以及豪大雨的影响，树心已经松风。为了安全起见，而于1998年将它放倒在神木车站旁边。而这棵放倒的神木遗迹，待会由列车行进方向的右侧窗户看出去，就可以看得到了。快到那里的时候，哎，它的神木在右边。OK。让各位旅客去看吧。可是这个旅客不妨可以出去走一走，顺便享受森林的纯净音。那由列车行进方向的左侧窗户看出去，也可以陆续看到几棵鲜明它的红带树木。右侧，列车行进方向的右侧继续下车。下车时，请您留意车门的高度、车厢与月台之间的间隙，并请别忘记您所随身携带的行李以及物品。阿里山林业铁路，感谢您的搭乘，敬祝您旅途愉快，谢谢。在左侧是上车月台，左侧是上车月台，请各位旅客。待会有列车行进方向的右侧，列车行进方向的右侧，下车月台继续下车。拍你们要上车的样子啊！拍你们要上车。终点站神木车站到了，请拉开右侧车门，依序下车。谢谢。现在我们这里就是神木站，2万平是一个方向，阿里山是1.66公里，海拔是2138公尺。这边下面这条路呢，就是去嘉义的路嘉义的火车就从下面这条路爬上来，从海拔30米一直爬到这边。那这边呢，这条路上山的路呢，就是回去阿里山的路就在这边神木这边呢换车的地方。然后这个神木站前面呢，大家可以看到这里已经有垮掉的神木了哦，这条好巨大，这全部都是。那个是头，哦，头在这边，尾巴在这边，哇，真的很巨大。
虽然3000年的神木已经垮下了啊，但是还有很多子子孙孙。这边呢就有新的神木出现了。左边的这个呢，19号神木是红块啊，1500年的历史。以前哦，这边的对树，你觉得应该是很健康这2块，它树冠很大，我从来没见过这么大的树。